宝马这个安带卡扣跟 B 柱碰撞摩擦导致这个异响和滑纹问题，终于是被我解决了啊！其实我很久以前啊就发现这个问题了，尤其是副驾驶这一侧啊，车辆行驶中呢，这个卡扣总会跟这个 B 柱碰撞摩擦产生异响，而且时间一长啊，这 B 柱上全都是划痕。我一直在选一款比较合适的保护套啊，最好能是严丝合缝，而且看上去要上点档次，不要一看就很廉价。这次我选的这一款啊是新出的防磨皮保护套。经过我一段时间试用啊，总算可以给你们安心推荐了。这款保护套装上之后呢，不仅非常严丝合缝，而且还能保护B 柱面板不被磕碰，规避异响的问题。有火山红、黑色跟摩卡棕3个颜色，色差呢也几乎没有。单从包装上看，厂家对这款产品的细节把控还是比较到位的，柔软亲肤，手感好，既有颜值还实用。有需要的车友们可以提前安排一套了。